起书画起社蹴鞠，云文云武学习无间，生活是一目两天，做中学学中卷，沙子虽小一沙一个世界，粒子虽小希望却是无限，亮亮发挥双手复回，大爱山坡满人间。黑夜的蝉鸣，吵死了！小李子，小李子啊，好吵啊！小李子，啊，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小李子，爷爷是想问你怎么了，好像不太开心的样子啊。我没有不开心，因为蝉的叫声太吵了，我都没有办法专心写功课了。哎，当天气渐渐炎热，到处都听得到蝉在树上鸣叫时，就是告诉我们夏天到了。难怪最近的蝉鸣都好大声，可是好刺耳哦。哎呀，这也是没办法的，季节过了就不会那么吵了。小栗子，忍耐一下啊。好。不行，好吵，吵死了。哎呦，小栗子啊，你要转个念，把这声音当成是一种享受。哎呦，多美好的蝉鸣声啊，享受。这就是夏天的风情，蝉鸣声配上微风，再加上青草的香味。小栗子，你闻到了没有？没有，太吵了，我什么都闻不到。哎，努力一点，用点想象。哎，闻到了没有啊？好像有一点点。这样就对了。哎呀，爷爷，你有没有棉花啊？有啊，要做什么用啊？我要拿来塞在耳朵里，才能好好写功课啊。哦，好，爷爷去拿啊。为什么连晚上都在叫？哪有晚上也在叫的啦？为什么连晚上都在叫啊？照理说，蝉鸣声在太阳下山后就会停止了，晚上是不会发出声音的。可是为什么我家的会呢？他们真的叫了一整晚，害我都睡不着。哎，可能他们跟你一样调皮吧。不好笑。那声音不会是你自己幻想出来的吧？我都没听到。才不是我幻想的呢。小栗子，如果今晚继续这样，你应该想想办法，不然每天都睡眠不足是会影响日常生活的。你好聪明哦，因为已经两天了，我觉得造成很大的影响。什么影响啊？不管什么时候都觉得好累，什么都记不起来，耳朵嗡响，什么都听不到。像我今天就有一个功课忘记写了。你平常不就这样吗？你很烦呢。不过我已经被激起了斗志，为了不让我继续睡眠不足，我决定了，我要跟蝉比耐力。爷爷。哦，小栗子，什么事啊？我们家有没有很长的竹竿啊？要很长的竹竿做什么？我想要把树上的蝉赶跑，我已经受不了了，没办法听他们叫一整个夏天。是啊，真是有点吵，爷爷一起帮你赶它好了。
对他们啊，好像一点影响都没有。我们再来一次。好。他们还在。他们为什么不飞走？我们已经用竹竿赶他们了。可能是这棵树太大了，我们的竹竿啊根本都够不着他们，他们根本就不爬。或是他们叫得太大声，根本听不见我们在骚扰他们。哎呦，真是伤脑筋啊，这样子我们赶得再久都没有用的呀。哎，你们安静点好不好？安静。爹，你们这个方法怎么可能赶得走这些蝉呢？他们又不像鸟类那么容易受到惊吓，这样是不可能让他们离开的。那要怎么办呢？这事无法解决，除非把树砍了。把树砍了？小栗子，你还真的在考虑啊？为了赶走蝉，把树给砍了，这有点太夸张了吧？可是他们实在太强了。停了，说不定这个方法有用。哎，来，我们一起摇。1、2、3。又开始了。这次摇久一点。好像还是没用啊，确实有点困难呢。我们再试一次吧。陆先生，如果植物发生了蝉害，要怎么解决？蝉害？就是夏天里一直叫的那种蝉啊。我们这里不把它当作害虫，因为对附近的农作物没什么影响啊。虽然它吸取树木的枝叶为生，但对树木本身影响不大，反而有些茶树经过蝉的叮咬会产生特殊的香味哦。一般我们只享受它在夏日的鸣叫。可是我觉得很吵。对我来说它就是害虫，有没有什么方法能把它从我们家院子的树上赶跑？这个如果没有办法，只有把那棵树砍掉了。其实我已经跟我爹说了，但是他不太想，说要考虑考虑。小栗子，你真的想把树砍掉吗？那些蝉日也吵夜也吵，我已经好几天都没有睡好觉，耳朵都快聋了。也许可以移植，不过那可就大费周章了。移植是什么啊？就是把树从根部挖出来种到其他地方去。这真是个好方法。为了蝉移植树有点小题大做，应该不算个好方法。而且移植树木对树也是有伤害的，有时树木会因此而枯死。那该怎么办啊？真的没有办法了吗？小栗子，不妨换个角度想，你和蝉，人和大自然本就是互相依存的。你认为那是问题，但在大自然的场景中，那是最自然不过的了。人定胜天这种想法基本上是一种谬误。我们应该这么想，人类有时候对待大自然最该做的一件事就是让步。让步？是要我搬家吗？哎呦，这怎么办呢？这个
还是不要锯比较好。我们折中一下好了，锯几根下边的树枝，我想声音就会比较小了。这样好吗？过个几年，它就会再长出来了。还要过几年啊？哎呀，几年一下就过去了。嗯，那就这样吧。嗯，好，那我就去拿梯子来了。等一下，爷爷。我突然想到一个好方法了，但是需要你帮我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了。爷，能跟你一起睡，我真的好开心哦。还好我的房间离大树比较远，看来啊，夏天我都可以和我孙子一起睡了。这样不但可以躲过那些蝉鸣，而且又不会伤害到他们。是啊，这样心里感觉舒服很多喽。好奇怪哦，为什么他们晚上还会叫呢？我想明天可以去问问陆先生啊。我好想睡哦，明天再聊好了。嗯，好啊。哎呦，这下子啊，可是换我睡不着了。